记者洪晨红高雄报道，仁武分局城关派出所接获车手在辖区 ATM 提领诈欺款项行资，从监视器画面锁定车手手背纹有毒蝎刺青特征，巡检逮捕19岁郑贤，依诈欺罪嫌送办。郑贤大叹，当车手酬劳少，刑责重，悔不当初。警方调查，郑贤本月涉嫌在辖内多处超商、邮局 ATM 提领赃款，落网时身上只有1000元及犯案工具手机，提款卡及赃款已经不知去向。他应讯时坦诚犯案，供称提款卡用后丢弃排水沟。郑贤无业，没有前科，他向警方供称与父母亲感情不好，不愿接受金钱援助，房租及日常生活开销大，听从有人介绍铤而走险，入刑后发现车手赚取酬劳少，被查获可能有牢狱之灾，才当一天车手就离开，没想到真的被捕吃上官司。